半在上海的演唱会上，我们见证了一场梦幻的邂逅。周深与庆余年以首唱曲《接过一下》的方式联动开场，热血旋律中洒脱诠释侠义之气，燃起了瞬间的热情。新歌的表现出色，让人期待接下来的精彩演出。周深上海演唱会的开场曲就是《接过一下》，梦幻联动瞬间勾起了庆余年的情感。周深那充满故事的嗓音，让人仿佛置身庆余年的世界。范闲肆意洒脱的形象瞬间浮现，这不愧是深深。周深的演唱会无疑是顶级的音乐盛宴，堪称一年中的精彩之作。无论现场的音响和场地如何考验，周深都以顶级歌手的姿态直面挑战，毫不掩饰，堂堂正正展现真正的强者气质，当之无愧的 Live 之王。绝美的周深，让我崇拜一下，我否认下。没能去美奔演唱会现场的米子们，看到网上的周深的反拍了吗？拼拼凑凑的话，也能拼凑出周深完整的518美奔现场了。26首，很多都是米子们记忆深处的歌。周深新歌《借过一下》首唱还上了热搜，庆余年官微也艾特周深发了演唱会片段，说庆余年第二季片尾曲《借过一下》惊现周深10周年巡回演唱会现场。清澈悠扬的声线缓缓唱进青年人的意气风发，更有周深新专辑《反身袋子》中《蜃楼》《警报》《少管我》的首唱。当零点新专辑上线后，上篇就还有记忆商品和重启没有现场了，后面的城市应该会有吧。此外，在邓丽君歌曲串烧中，《独上西楼》和《在水一方》也有了首个 live， 听我说也有了第一个现场。26首歌展开说，应该是32首歌。几乎每一首都是米子们梦寐以求的现场，真的太羡慕现场的米子了。更要恭喜周深圆满地完成了梅奔开场的小目标。为此，在演唱会开始前，梅赛德资本指文化中心总经理麦克还亲手为周深颁发了梦想里程碑专属证书和叠定制奖杯，并一起完成海报上墙仪式，恭喜周深。好帅好帅，好美好美，好棒好棒，好会听啊。其实我也会，我自己也是歌迷嘛，在成为歌迷之前，然后最近有看到很多人都在开演唱会，
哇，真的好羡慕。然后他们都会有点歌环节，那我就觉得啊，别人家孩子有的，我们家也要有。但是可能会有一点点不一样，就是我觉得我害怕大家坐在下面会太无聊，你们坐在下面会无聊吗？所以我会把大家比较熟悉的歌就几乎铺满，让大家更可以就是尽情享受一点点。然后这个点歌环节呢，我们已经把我们这里有没有之前去过北京场的深深感受呢？有这么多吗？那岂不是查重率80%？在北京那一场的时候，大家记得花开望月我在，然后我碎了一地。这一场我又要弹琴，我是不太明白你们在挖什么吧。要说弹琴，明明有我们弹得非常好的键盘老师，也有雷哥，所以我弹琴你们在挖什么？但是我觉得这两首歌非常的幸福，所以我觉得我想弹给你们听，希望我们好好爱好自己之后，我们一定可以去享受这个世界的所有爱。谢谢你们。只是一个和弦而已，朋友们。好紧张啊，来吧。周深新专辑《反身代词》数专已经上线，全平台销售已破65万张，这个还只是 QQ 音乐单平台的销量，不包括酷狗和网易云。一分钟售16万张，五分钟售30万张，几小时内突破65万张，日榜第一，周榜第一，年榜第一，首发10小时冲进专辑总榜历年来的第13。这一次解锁6首歌曲，总共14首歌的《反身代词》将跟着周深演唱会逐步全部解锁。周深的二专风格多样化，它是跨越时代面向未来的音乐绝美大作，也是可以期待这一神专和奢侈之作。大家条件允许的话，记得购买哦。哎呀，别哭啊，宝宝。别哭，不许哭。我有短暂的不舍。绿茶，绿茶。别人演唱会都是指哪里尖叫声非常大，这是真的吗？讲。还没怎么拍的。我一段暂爱，不是旅程。旅程。